燕青扮成了一个货郎，下了梁山，走在了通往神州的大路上。忽听见身后有人喊他，燕青回头一看，身子后边是李逵。燕青马上把这个货郎担子就撂地下了，转过身来一掐腰，李大哥，您怎么来了？李逵紧走几步来到跟前，嘿嘿，燕青，我瞧你一个人上泰安神州怪寂寞的，我来了跟你这不是个伴吗？啊，燕青说，我问您，谁让您下来的？谁呀？大哥呀。燕青说，什么大哥？我不信。李逵笑了，嘿嘿嘿，连我也不信。燕青说，你不信你还说大哥让你下来的？他呀是那么回事，燕青，说句心里话，这一段时间自打咱们闹了东京汴梁之后，你跟我行走了一路，又碰上那么一个假宋江，倒在梁山之上，我呢惹得大哥差点没把我脑袋给砍下来，幸亏你给我帮了一个大忙啊，把这个假宋江给逮住了，这才算把我给饶了。燕青，说实在的，我打心眼里边佩服你，另外咱哥俩这交情啊越来越深，这回你要上泰安神州去刺探这个打擂的事儿，我就琢磨着你一个人去，万一要是有个马高凳短也没个帮忙的啊，我跪惦念着，所以呢我就想跟着你啊一块儿去，但是我要说跟你一块儿去，这大哥肯定不让我下山呢，我呀偷着下来的，一般的咱们山上的喽啰兵谁也不敢摆着我上岸，偏赶上阮小二呢，他要在这水泊上面巡视，我呢就跟他商量了商量，我说你把我带出去，然后呢我再回来，我保证不把你露出去，他呀就把我塞到那船舱里头了，于是我跟着就上了岸了，随后我就撵过来了。燕青说，李大哥，您撵过来了，阮小二把你带出来了，您跟我要到泰安神州，这可是好几天呢，山上好几天看不着您，这大哥不得问吗？到那时候那阮小二不跟着你吃挂烙了吗？哎，大哥要是问的话，我就告诉阮小二，你就说呀我有病了。燕青说，这不是胡编吗？真要说你一有病，大哥要看你呢，他哎呦，这步我还没想到，那个反正那阮小二他有办法，实在不行的话，就说不知道，阮小二也不知道，大伙谁也不知道，那么我就没了。燕青说，你还回去不？回去。燕青说，那么你回去的时候见大哥怎么说？回去，回去我见了大哥，那我就跟他说实话呗，我就说我跟你作伴去了，哈、啊、哈，我就说你让我下的山。燕青说，没听那么一说，我多能让你下山了？那你说怎么办？哎，回去啊，回去再说回去的事儿，现在呢咱俩先走。燕青说，李大哥，这回我上泰安神州，您跟着我这一去，您给我添了不少累赘和麻烦，您想到没有？那有什么麻烦啊，我是给你帮忙来的。燕青说，您给我帮忙，您给我帮什么忙？您只能给我帮倒忙。我问您，您知道不知道泰安神州这个地方离咱们梁山可不算远，都在山东地界，前些日子那官府之中州城府县撒出布告捉拿你，悬赏捉拿黑旋风李逵，泰安神州这一带的老百姓都知道你，而且你长这模样特别有特色，谁一看见就能认出你来，你说你跟着我到了泰安神州，万一哪位眼尖看着你，又赶上泰安神州是赶庙会还有打擂，去的人肯定多，那么人多眼就杂，谁认出你来报告给官府，那么官府发来队伍要是一缉拿你，你说我管不管？
我要一拐，我还没等弄明白什么事儿呢，先跟人家打起来了，最后就得跑回来，我这不白跑一趟吗？您这不是给我帮倒忙吗？啊，燕青，你把那事儿看得就那么严重吗？那个，我这么的，我想办法装扮装扮，让他们认不出我来，那行不行？那您说，您怎么装扮？燕青，我怎么装扮？这我不知道啊。你不是会装扮吗？你比方，你看你是一货郎，挑着个挑子，他们就认不出你来。我也来一货郎，怎么样？燕青说：“啊，您也来一货郎？您瞧您长这模样，像货郎吗？啊，有这模样，挑挑当货郎的吗？那你说我像干什么的？你呀，你就像一个山大王。那我也不能跟人家说我是山大王，就是啊。”燕青，人家都说呀，别人的那心上是一个眼儿，你这心上八个眼儿，你比别人心眼儿多，你给我出个主意，你看看我装扮成什么。燕青说：“你呀，哎，怎么办呢？真是拿你没办法。既然你已经下山了，那你就跟着我走一趟吧，我给你化化妆。”你这妆怎么化呢？我这货郎挑子里边啊有些个粉，我拿出粉来把你这黑脸给你盖一盖，厚厚的那么擦一层粉。李逵说：“别呀，我这脸这么黑，你给我再擦一层粉，要说冬国夏霜那都不行，那像狗屎夏霜，冬天把那狗屎冻完了，第二天再盖一层霜，就我这模样，你把我捉进多大寒碜啊！人别人一看，这人脸上怎么一层白面儿？要给我一洗脸，那不漏了吗？”燕青说：“可倒也是，你这个……哎，李德刚，你要想跟我去，第一个得先同意我给你化妆。怎么化？我把你这眼睛啊，我给你盖起来一个。啊，盖起来一个？那怎么盖？”燕青说：“我这个货郎挑子里边杂七杂八的什么都有，还带着点应用药品。我这里边啊，有小孩闹肚子贴的那个暖气膏，还有长疮长疖子贴的那个拔毒膏。这拔毒膏啊，那膏要贴小，我就来一贴拔毒膏，给你贴到那左眼上。这膏要往眼上一呼，你就剩一只眼了，别人认你就认不出来了。”拔毒膏贴我这眼睛上，那玩意儿是长疖子长疮往外拔脓的，贴我这眼睛上要把我这眼珠子给拔出来怎么办？眼睛那不能啊，我想个办法呀，我弄块冷布我叠好了，垫在这膏药里头，就在外面给您贴上，到时候一揭就下来，碍不着你眼睛的事。哎，那行，那你就贴吧。燕青说：“我来啊。”说着话，燕青又打他这货郎挑子里边就拿出一叠拔毒膏来，找出一块冷布，这冷布啊就好像我们现在这纱布差不多，叠了几折，把这个膏药啊拿手捂了半天，连哈再捂，把它揭开，把这冷布垫在里头，就给李逵贴在这左眼上。贴上之后，燕青端详了端详，这回差不多，一般的人呢认不出你来了。哎，不过我看东西可也别扭了，剩一个眼了。燕青说：“你这个有个说法啊。”“什么说法？”“你这叫一目了然呐。”“得了吧，你别糟改我，我还一目了然呢。好在呀，我这个眼睛啊还好使，这一个眼睛也行。”燕青：“这回行了吧，咱们走吧。”燕青说：“这也不行，这回你跟我走咱还得有条件。”“你怎么那么多条件？”“那你偷着跑下来的，要不然咱俩回去，我也不去了。”“别，燕青，你说什么条件？”“到了泰安神州，要是进了这个神州之后，咱俩得先住店，住了店你就开始有病。”“我没病。”“你没病也得有病。”“那我有什么病？”“你呀，你发药子。”“你瞧我得这病，我干嘛发药子？
你发腰子，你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你一会儿就好啊。我合着我自个儿折腾，就这个病啊，你得了最合适。哎，怎么着啊，都能够掩盖。哦，那我怎么着呢？你呀，就躺在那炕上，把被窝一蒙脑袋，除了吃饭，你就在那给我睡觉。哦，我在那就除了吃饭就睡觉。我折腾几天，你那完事了，你回来，我跟你再回来。我上那干嘛去了？我就上那装发药子去了，是不是？燕青，你太损了，你这招。哎，你听我说呀，我不能让你白去，你不就去了吗？等到看打擂那天，到那天我把你招呼起来，你跟着我一块儿去看打擂去。可有一样，这也有个条件，你在下边光看打擂，不许你上台。再有一样，还不许你在底下乱吵吵乱嚷。你能不能做到？如果这几条你要做不到，咱们现在一块儿马上回去，还来得及。哎，李逵说好，这玩意儿谁让咱是跟着人家去的呢？那行行行，我都答应你，我都答应你。那么从现在开始我就病了，我一阵冷一阵热。燕青说用不着，等进了泰安神州住了店之后你再开始病。哎，好，就这么着吧，走吧。燕青把李逵嘱咐好了之后，挑起这副货郎挑子，跟李逵一起赶路，够奔泰安神州。这天就到了泰安神州了，没等进城，这大道上就发现人来人往，熙熙攘攘，这人流增多。为什么？3月28的立擂日子，今天是3月26，再有两天就到日子了，而且还有庙会，还有爬泰山的，四面八方的人等全都聚集到这里来了，所以这大道上人越来越多。当走进城门，走在大街上时，一看那简直是摩肩擦背啊。燕青一看这个泰安到这个时候够热闹的，李逵呢不说话，装老实，在后边蔫不桥洞里跟着燕青。忽然间李逵凑到燕青的跟前，低低地问了一句，哎，有人要问我咱俩是什么关系，我怎么说？燕青说，这还不会说吗？咱们俩就是个亲戚。咱俩什么亲戚？咱俩就是表亲呢。哦，咱俩是表亲。我叫什么？燕青说，不给你起名了吗？上东京的时候你不叫黄连吗？我还叫黄连，我老那么命苦。燕青说，那可不呗，你就叫黄连就最合适了。好，那你呢？我还叫燕小乙呀。哦，哦，那好那好。李逵跟着燕青顺着大街往前走，往前走他们得先住店呢。燕青见一个店房，过来就打听，登上店房门前这么一问，店里掌柜的说了，哎，对不起您呢，客满。哎，您要是早来还行，这时候住店可就难了。哎呦，燕青说，这可没想到，这个地方的店房可紧张了。他跟李逵又往前问，问了一家还是客满，连问了10个家一律没有房间。李逵在旁边说了，嘿，咱不能说话，其实要让我说话咱早就住下了。燕青说，你说话怎么就住下了？李逵说，我要说话我就告诉那掌柜的，你们家有住处没有，你搬家让我们俩住。燕青说，那不不讲理吗？那怎么不讲理呢？掌柜的都是本地人，他肯定都有亲戚朋友，让他上亲戚朋友家先借个宿，咱们在那住，咱还给他钱，他多赚着钱，这不是好事吗？还这个事儿你就办不上来。燕青说，得，你甭管，我保证能想法住着你。燕青跟李逵两个人顺着大街往前继续前进，走着走着前边眼看到十字街路口这儿，燕青忽然发现这大街两边搭了一个彩牌楼，这个彩牌楼是临时搭起来的，拿那个松木杆子架上的，拿麻绳捆着，
这彩牌楼上边架着很多的松枝，而且在这个彩牌楼上还贴了一副大红纸的对子，上联写的是武艺超群，威震梁山八百里，下联配的是拳脚出众，压倒山东半边天，横批几个大字是擎天一柱。燕青抬头一瞧这副对子，这气就不大一出来。燕青心想，擎天柱人员，你在这吹多的牛没关系，你烧着我们梁山干嘛呀？啊，你还能压倒我们梁山八百里，这是小瞧我们梁山好汉呢。燕青心想，小子你等着，一会儿我回来，我住上店，我就把你这牌楼给你拆了。燕青在这瞅着这副对子运气，李逵呢他不认识，李逵在旁边问燕青，哎，我说那上面写的什么？燕青说，这上面写的是副对子。什么对子？燕青说，你甭问，这对子跟你没关系。燕青没敢告诉李逵，燕青知道我要把这个对子跟李逵这么一念，他当时就能把这牌楼给点着了，马上咱什么事都别干了。燕青说，走吧走吧，咱们还是先找店住下，不住下店咱们呢那就不安稳。没有，好好好好，我跟着你，我是不多说话。燕青迈步往前走，李逵随后跟，就顺着这个大街一直走，走一家店房问，走一家店房问，一直问到街景那头最后一座店房。燕青一看呢，真要坏，我们俩没地儿住，真得按李逵那个办法呢，逼着掌柜的搬家，但是那样太不好了，看看这个店房怎么样，碰碰运气。燕青迈步走上台阶儿，里边走出来一个店小二，这店小二一看燕青跟李逵两人往前一走，店小二主动过来打招呼，二位怎么着？燕青说，请问店里有闲房吗？我们要住店。店小二一抱肩儿，把这个肩膀一倚这门框，看了看燕青，又瞧了瞧李逵，他上下拿眼睛直打量他们。燕青说，怎么着？我问你话听见没有？你们这个店房里边有没有闲房？闲房啊，我跟您说句实话，咱这个店里边还真剩一间闲房，还是正房。燕青说，那剩一间闲房我们就住下了，不过咱们得把丑话说到前边啊。我说，这位客官，咱们这个地方一到了东岳天齐庙赶庙会的时候，再加上近两年来又加了这么一个例类，咱们这儿的客人特多呀，多少店房都能住满。不瞒您说，有的老百姓家里边都改成了店了，这是赚钱的日子，我们这个正经店房那就更不用犯愁了。今天呢，哎，您来的还真巧，就剩一间房，这是因为我们这个店房啊比较偏，打街头，要不然的话我们这儿也早满了。可有一句话跟您说明白，别看是一间房，这房价可比往常贵一倍，您住吗？燕青说，哦，房价贵一倍呀，这算什么呀，你只要有价就行，我住。住啊，咱们说好了啊，我看您是一个卖货的小货郎，从哪儿来啊？燕青说，我们从济南府啊，从济南过来。住完了，这房价要是给您一提，您倒是可别不乐意啊。燕青说，你看我交不起你这房钱呢啊，我跟你讲，你别看我挑着这货郎单子，我是到处来打擂的，说不定我过两天登台打擂，我把那个人员一拳都打躺下了呢。他那桌子上不摆着三千两吗？我把那三千两银子我要回来，那银子就归我了，我能把你这店房都买了，你信吗？哟，哎呦，您是打擂的，
还真没看出来，您挑了个货郎担子，您打累，您卖些针头线脑，我倒信。就小伙子，就你这年纪，就你这身况，你打那人缘呐？我看你这腰还没他那腿粗呢，你打得了吗？燕青说打得了，打不了，到时候再看呢。哎，好好好好，那里边请。燕青跟李逵两人跟着这个店小二就进来了。倒在上方屋里，燕青把这副挑子放下，把扁担立在旁边，告诉店小二给我打盆洗脸水来。店小二去不多时，把洗脸水打来，手巾椅子都拿来。燕青跟李逵两个人洗了一把脸，燕青就问店小二，你这个店里边卖饭不卖饭？店小二说，我们这儿带卖饭的，不过呢饭菜不算好，您可得将就着。燕青说没什么。燕青让店小二给弄了一桌饭菜给端进来，跟李逵两个人对面就坐下。店小二把饭菜摆好了，问了一句，你二位是一块的？燕青说，对，这个是我表哥在道上碰见的。我表哥有病，他发药子，一阵冷一阵热一阵好，你看现在好人一样，一会儿他就心冷上来。哦，这店小二端向李逵，心想这个身况可够棒的，你要说打擂，要说这位打擂嘛，我还信。挑挑的这个小伙倒是挺漂亮，哎，打擂他可不行啊。这店小二然后撤出去了。店小二撤出去之后，燕青看李逵在这吃上了，燕青告诉李逵，你先在这吃着啊，我出去一趟。李逵说，你干什么去？我呀有点事儿，我上街上先瞧瞧，看看那个擂台呀它设在哪儿，探探路啊，一会儿我就回来，你吃着饭等着我，回来我再吃。那你吃完了再出去不就得了吗？别，你先吃着。燕青心想，我先把这位黑爹呀稳当住了，要不然的话他要跟着我出去容易惹大祸。燕青由打这店房里边出来之后，出了店房的大门，顺着原路就走过去了。这个时候天色可有点晚下来了，帮擦黑，燕青就来到那个彩牌楼跟前。燕青心想，你贴这么一副对子，藐视我们梁山的好汉，我给你把这个牌楼给你拆了。这也是燕青年轻气盛啊，其实你管这事儿干什么？燕青过来先把支这个彩牌那个松树杆子搬起一个来，双膀一较劲，嘎啪，这松杆子上边那细头就让它给拧裂了，嘎啪一下子，咵，把那松树杆子就扔到旁边了，那边把支的这松树杆子也给拧下来了，气头咔嚓，进门咔，连蹬再踹，连扛再跨，一会儿的功夫，整个的彩牌楼让他全给拆了。燕青这一拆这松树杆子，一拆这个彩牌楼，挨着彩牌楼附近的这些个居民都出来了。这些住户们一看，哎，这怎么回事？我说，这昨天刚搭上，怎么今儿就拆呀？不知道呢。哎呦，这小伙子够有劲的，他自个儿就把这边给拆了。燕青把那个对子扯下来，呲呲呲，全给撕碎，往旁边一扔。有几个好事的就溜达过来了，哎，小伙子，这怎么给拆了？燕青说，他在这儿走道害事，所以我把他拆了。哦，您给拆，那昨儿刚搭的，怎么今儿又拆了？他们搭的时候没跟我商量，我不同意，我就给他拆了。哦，那哎呀，这可白费劲了。那这些杆子，那这些杆子都不要了。你们谁家里边要缺柴火，都拿家着火去。哎，这好，有的好小的就把这些个松木杆子都扛自个儿家去了。燕青一看把这个彩牌子给他拆完了，好像心里边这口气也出来了，急急忙忙的往回赶，回店房。回转店房之后，一看李逵呀吃完了，坐在那儿正往门口那瞅着呢。哎，你怎么才回来？那道你问清楚了吗？
燕青说：“问清楚了，你吃完了，该我吃，快点吃。”燕青这才端起饭碗的吃饭。吃完饭之后，告诉店小二收拾出去。转过身来，燕青告诉李逵：“你呀，给我躺下，拿被蒙脑袋上。你现在开始发药子了。”李逵一听：“那我现在就开始发药子？”“对，你现在浑身发冷，把脑袋蒙上。”“嘿，倒了血霉了。”李逵说：“我吃饱了我就躺下。”李逵一转身躺下了，把这被我扯过来往脑袋上一蒙。“哎呀，我吃饱就睡。”燕青说：“我让你睡你就睡啊，你别动。”“那你上哪儿去？”燕青说：“我哪儿也不去，我就在这屋子里边坐着，我看着你。”“行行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可不要随便走，你要走我也出去。”燕青说：“咱们怎么商量呢？咱们不是约法三章定好了吗？”“哎，好好，行行行行，我就在这躺着，我现在发药子。”燕青在这屋里坐着瞅着李逵。店小二一会儿给送进一壶水来，一瞧，哎呦，我说您那表兄怎么的了？燕青说：“他现在又冷上来了，你没看吗？拿被蒙着脑袋吗？他开始哆嗦了。”“是啊，啊，好好好。”这店小二出去了。店小二刚一出去，外边来了三四个人。“怎么回事啊？刚才燕青不是把这牌楼给拆了吗？围观的那帮群众里边有好溜须的，就给通风报信儿了。这一通风报信儿，来了这三四个人，给燕青就带来了一场麻烦。”